第五题，各种乐器的音色都不同，主要是其发出声波的何种性质不同。我们上课教过，音色是由波形决定的，啊，波形是由基因跟泛音所组合而成的。所以第五题问我们说，各种乐器的音色都不同，主要是其发出的声波何种性质不同。我们答案选的是猪波形。